所以有人真的后面有人敢站敢不敢站？等一下问一下，后我们这边凭什么？请问你们这几位哈？哎，这边有22K 就可以了哈，这三位啊也是，他们够帅吗？我个人觉得还好。OK， 好，请坐。被打枪，就跟你讲要被侮辱吧。谢，请坐。这边是要6万 up， 100K 是多少？10万。10万 ，OK。这边要15万，真的好像张小慧。这个要8万 ，OK。这个要3万，这个22K。他们都是要求帅的。32，然后3万。3万，你22K 就可以了，艾莎。嗯，因为我不花男生的钱，我觉得我今天想要东西，我要靠我自己，所以我一块钱都不会花，除非吃饭，吃饭就互相，所以我觉得他的钱就是他自己存起来就好。是，问题是我跟你讲，他如果22K 吃饭，搞不好你要付钱呢。对啊，我觉得互相啊。你可以吗？我可以啊。哦 ，Kimi 可以吗？可以，好。你不行。我觉得吃饭的话太夸张了。什么？因为我觉得吃饭的话，本来男生带女生出去。就是我觉得都是男生要请客吧，我觉得。没有啊，三万怎么做帅哥？要互相，你懂不懂？互相。可是三万他怎么请你？就是彼此彼此嘛。可是如果每次都这样的话，就是大家彼此彼此嘛，不能每一次就是都是我要付钱这样啊，那好像真的就是有点太超过了，你知道吗？好，3万还是可以吃饭的。是，要三万的，你还要跟他在一起，还要吃他的，可以。他回家自己下班，你们要回家自己煮，就来得及了。可以。那加藤里莎是要年收300，月收15，所以你交往的对象都是这个价位吗？不，都是这个价位。没错，商品真的很高，没错。你要跟柯文哲一样吗？都是这个价位，都是这个收入吗？对。对你，你条件可以啦，没有问题。哦，谢谢。为什么？没有就 OK 啊。那你觉得我看哪里啦？你看哪里？多少钱的？没有钱，没有钱，3000万。哇，你是说这个是吧？出自己嘴。OK， 好。所以你才会有安全感，就对了。对，这是一个女人需要的安全感。OK， 好。雨飞。嘿，在这边，你认为？其实我认为说3万块也是可以成家立业的，而且有钱人的小孩根本就不幸福，他们就是就算有保姆啊，有管家，可是爸妈就不在家，然后呢，就是他们就是有名车嘛，可是呢，就爸妈都不在，然后永远都是一个人。你看那个道明寺，他不是就养成一个很怪的那种个性，而且呢，你知道毕业典礼、生日，就是其实都没有办法一起过。然后是非常不幸福的。我觉得你讲的感觉好像是你认为所有人都是这样，其实不是每个人都这样子。有些人是真的就是双方父母都是工作，只是爸爸比较会赚钱的那一种，他们也算是有钱人，但是小孩不会不幸福啊，对，可以读好的学校啊，他们有保姆可以照顾他，但是回到家里还是会跟爸妈一起做功课啊，所以我觉得你讲的不能就是以偏概全这样子。而且我觉得他刚刚讲了嘛，他讲刚看电视剧嘛，对，你们，而且我觉得你们这入戏干什么？这些女生一点都不实际。对，当你对方你的男朋友你的而且是结婚的老公一个月只赚2万块的时候，你不要说你想要去吃一顿好的，或者你想要出国旅游，你连去国内的旅游你这些钱你都没有办法，你怎么生活？你会不会太根本一点生活品质都没有？我们自己有能力，我们可以用自己的钱，我们不需要用大家的钱。我卡你爹棒靠谱啦。以前我跟你讲，根本不够用，你两个加起来结婚的话，对啊，不够用，就讲结婚呢，对啊，对，请你们真的要活在当下一下，好不好？不要一天活在梦想里。我觉得你想说，哦，女人要有志气，一定要自己要站起来。但是你站起来跟你要养别人是差别很大的。你现在只是太年轻了，宝贝。我跟你讲，当一个男人一直要跟你拿钱的时候，就干嘛？你就苦死。我跟你讲，嗨。你说我之前有遇过，像是因为我会为什么我凭什么写10万？因为我自己赚得到。那如果我今天交一个男朋友，他可能22K 或是30K， 那今天他跟我出去吃饭，他压力会很大。就我今天想吃，可能我想吃日本料理，我自己可以负担。你要跟我勾搭去 ，OK， 没关系。但是男生压力会非常大。你这说得很好。我曾经有一个朋友交往，就是那女的很会赚钱，然后女的每次想要去吃好的，可是我那个男朋友说不可能让女的请，他也想要请，可是他的钱又没赚那个女的这么多，他压力很大，他压力就很大。对，这压力真的会很大。对，会有这个方面的问题。你说的那个男的是你吗？我说我那个男的你也认识，曾经没有达到
到女方条件而被拒绝的经验吗？有的请举圈。哦，好悲伤的局。哎呦，哎呦，我之前就有一个女朋友啊，她就是韩国人这样，然后可能交往一段时间了，然后我觉得想说测试她看看，那我就跟她讲说，就是跟她求婚的这样的条件，然后她就说我可能没有办法，她说你现在就算一个月再认真的工作，一个月只有5万块，她说在韩国毕业生大概起薪就是7万块，她就说等到你可以买到一台宝马的时候，我们再来讨论这个问题。然后当他就觉得哇，就是身心受创，这样就没有办法再交往。对啊，就是他就是，其实他也是笑笑带过啊，但是我到最后就觉得可能就不适合了。对，所以你觉得女人很现实？也没有到所有啦，但是就是那一次的打击，我就觉得蛮难过的。哦，对，嗯，那隔壁的 Robert 你怎么安慰爱友？来做我特助就有了。你还缺一个干弟弟吗？现在来得及吗？干哥，我缺几个收钱的。哦，不要在我们节目招募小弟好吗？对，这样讨债集团是不是？好，再来我们看一下新华。可是我觉得不是说女人对于钱这点很现实，是因为那你万一你要结婚，然后你又之后万一又生小孩，那你要怎么去负担他的奶粉钱，然后还有他读书的那些费用，然后甚至你还要侍奉他公公婆婆，或者是你们家你也要给我的父母钱啊。嗯，对，那你这样子要怎么去养父母跟小孩？嗯，中肯中肯。那正义呢？听说女朋友说不嫁给你还羞辱你。有啊，就之前有跟女友求过婚嘛，那个时候求婚的时候，女朋友第一个她觉得是我没有房，然后也没有车，然后甚至说那时候的工作也不是很稳定，然后那个收入也不是很高。她说的对啊，对，她说的很好啊。那但是后来最扯的是说，当我们想要跟她的家人去做这方面很诚恳的去跟她讲说我们想要有一个未来，但她的父母亲就直接会在我们面前跟我们讲，就直接跟我们讲说啊你不行，直接跟我们说拜拜，因为她会直接讲到一个很扯的地方，觉得说我女儿如果嫁给你，跟你在一起，哦，那你们可能要去睡废弃的工厂。哦，我那时候我很错，我会觉得说，男生来讲，其实我现在没有办法，可是并不代表我十年后没有办法，甚至有一些可能。所以你现在有办法了吗？现在已经开始有逐步的在往上面走一点点了。那我会觉得说像，其实有一些男生啊，其实我们在场应该有很多是隐藏的，就可能他虽然表面上看起来是无业的，可是并不代表他家。没有，比如说没有他家赌，我跟你讲，我到这边看到，如果没有隐藏，如果你的女朋友是我女儿的话，说真的，我也不会让她嫁给你。这个说法，太靠谱，又没有房子，然后工作又不稳定，我当然没有我女儿在那边吃苦啊。可是因为我觉得啊，不管怎么样，幸福还是要建立在就是钱上面。那因为我觉得钱还是会有相对的，还是会有物质上面的生活。就我一个简单例子来讲，我也曾经就是试着去跟比较赚的可能是没有太多的男生出去，可是就基本上我们连吃一个饭，就是意大利面那一种，我都还要去心里面还要想说，哎，这一顿饭他付得起吗？然后我也不能表态说就是太明显，我只能想在心里面。然后那个男生也是看着那个美女也是看了很久，然后就后来我们两个人点的是双人套餐那一种，就是有打折的。可是我之前交的就是比较有钱，如果我们出去的时候，我们可以很大方的，就是不用太 care， 就是说，哎，我是不是因为这个旅行或者是吃饭，就是钱会不会就是花太过头这样子？对。可是我现在我访问就是有问题要访问对面男生，你们会觉得我们女生很现实，可是如果如今有一个女生，然后可以让你们少奋斗20年，你们不会去选择她吗？会吗？全查，我觉得是一样的道理。出现的女生长得其实并不一定是你的菜哦，但她可以让你少奋斗。你们最好有骨气一点。但居然还是有少奋斗的，有阳刚跟女圈嘛。或者你也不用做事情啊，而且你每天可以打扮得帅帅的。但大部分举差哦，咱们男生大部分举差。我觉得应该是说喷笑哎。我觉得你们一点都不诚实。我觉得他讲的是有道理啊，因为其实基本上就是在于一般，我不要说女生很有钱，但至少女生的家世是
因为他至少他家有钱，他的文化背景那些，生活的水准品质是比较好一点的，是 OK 的。但如果他只是他想法，如果是因为没钱，他从小就是比较悲观的话，那如果就算我们一起要奋斗，可能中间就会遇到很多那种不好的思想。所以我说有钱的人教育是还蛮重要，所以我觉得有一点钱收入是 OK。哦，你很会讲呢，哈。哦，我都这样把妹的啦。你跟他确实只有你跟这两位而已，对不对？但后面都是举叉的，代良你举叉。后面也有一些。代良，你为什么会举叉？你觉得女生让你少奋斗二十年不好？你发言可以站起来吗，代良？哈。我觉得没办法接受，哎，因为少奋斗二十年，那被出去外面，人家讲说我是小白脸，那。你长相就不像小白脸，这样子觉得不太好。他有可能有这样，因为我觉得我很想要自己去奋斗。懂。可是你隔壁那个不会被说成小白脸，为什么你也举叉？玉祥，站起来哈。因为我们家很久以前很有钱，可是后面渐渐的，就是不懂理财，然后交到中落之后，我自己靠自己的努力，一天做三份工作，把自己整个事业，把自己整个家族的，把自己家庭整个状况整个扭转回来。我觉得我根本没必要靠到女孩子啊。嗯，对吧？我觉得男人有心有志气才是最重要的。我跟你讲，有肩膀的男生就不会花到女生的钱啦。